听媒人说你挺爱吃小鸡炖蘑菇的，嗯，一会儿请你去吃好吗？嗯，看你这么漂亮，这么有气质，应该是富贵人家的小姐吧？你以前去过富贵人家？哎，来上班了？想家去玩了吗？不远了，还不来上班，你不玩上班买粉啊？身材保持的不错呀，带孩子累的吧？还行吧，没那么累。哎呀，我有咱家孩子的时候可是给我累死的，大半夜里觉也睡不好，又是换尿布，又是给喂奶粉的，累死了。那是你太笨，这些对于我来说太轻松了，真是。我一只脚全部干完了。什么？一只脚？我一只脚把孩子他爸踹醒就 OK 了。